Tiger， 一首《神曲》送给你们啊！我叫麦斯聆天，一首《当你不再爱我》送给你们啊！欢迎大家来到251758，希望大家能多多支持，多多关注，谢谢。好的。当你不再爱我，当你真心割舍，当你爱我变成跟我，那就紧紧放着我。当我决定更改，当我不再存在，当我不知解问以后过了是好是坏，就不再问谁心说放掉那些关系，谁能教我如何才能忘记你的伤心。我曾为你呐喊，仗着时光太短，我想陪你走到最后，可是心却不敢。谁能陪你到老，心情也会更好。不管我们是爱是恨，我会为你祈祷。我曾为你心痛啊，也曾为你心动啊，但我心痛对着心痛只能当作一场梦。可是梦它会醒啊，曾经你的背影，谁会看见我的醒来撕心裂肺的场景。旧日就条红线，心已成为碎片，嘴里说的再也不见，心底幻想的再见，一切都会重来，时光也会摧毁，到最后我的才明白，我的疼痛终究会掩埋，让我终究归宿，我不懂你的感受。若是他日空成名就只恨没有放最后，爱过恨过痛过哭过笑过醉过，没有什么谁对谁错，我不后悔我爱过。面对注定会失去，等着一切成回忆，就曾平复了笑到底，我笑看人生一场戏。今夜玩的真分散，爱了之后就滚蛋，一起走过的今晚的我就也想给你看。可能已经来不及，可能这就是结局，爱我总像这盘棋，走到最后的代笔里。如果是我不够坏，如果是我太依赖，如果这